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小铲子糖，毛毛虫棒棒糖，小方糖，彩虹棒棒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眼珠糖，毛毛虫软糖，小蛋仔棒棒糖，蜂巢棒，Маленький бантик. Не пугай меня все. Ну а снайпер, подвяжи. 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眼珠糖，毛毛虫软糖，小蛋仔棒棒糖，蜂巢棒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，是一个车钥匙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甜甜圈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是一个 AD 奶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骰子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是一个闪光火鸡糖。